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一款非常棒的产品，那就是 Soundcore Infinity 2。Soundcore Infinity 2是一款由 Anker 推出的 Soundbar， 它的设计简洁而时尚，黑色的主体配上金属网罩，无论是放在客厅还是卧室，都能与周围的环境完美融合。这种设计不仅使得 Soundcore Infinity 2看起来更加高级，也使得它能够适应各种不同的装饰风格。此外，机身上的5个按钮让操作变得简单直观，无论是开关机切换来源，还是调整音量，都能轻松完成。Soundcore Infinity 2的规格也相当出色，它拥有 2.1 声道的设计，响应频率范围为20到2万赫兹，最大输出功率达到了120瓦。这样的规格使得 Soundcore Infinity 2能够提供出色的音效表现，无论是低音还是高音都能处理得恰到好处。而且它还支援最新的蓝牙 5.3 版本，无论是连线速度还是稳定性都表现得相当出色。当然，一款音响的最终评价还是要看它的音效表现。Soundcore Infinity 2的音效非常出色，无论是低音还是高音都能处理得恰到好处。在我们的实际试听中，无论是看电影、玩游戏还是欣赏音乐， Soundcore Infinity 2都能提供出色的声音体验。除了以上的特点， Soundcore Infinity 2还有一些其他的特色，例如它支援多种音源输入，包括 HDMI ARC 光纤蓝牙等，可以满足用户的各种需求。此外，它还有一个遥控器，用户可以在远处轻松控制 Soundcore Infinity 2。总的来说， Soundcore Infinity 2是一款性价比非常高的产品，它的设计简洁而时尚，规格出色，音效表现优秀，并且还有一些其他的特色，如支援多种音源输入和遥控器等。如果你正在寻找一款能提供出色音效体验的 Soundbar， 那么 Soundcore Infinity 2绝对值得你考虑。如果你正在考虑购买一款 Soundbar， 我建议你可以将 Soundcore Infinity 2与其他同价位带的产品进行比较，看看哪一款产品最能满足你的需求。请注意，每个人的需求和喜好可能会有所不同，因此最适合你的产品可能会因人而异。希望这些资讯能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请给我们一个赞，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会继续带来更多的产品介绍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